请各位前贤先检查自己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因为不行啊，这你都叫我的麦克风，我没有。前贤麦克风要记得关闭哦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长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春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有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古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
却保尔却除邪魔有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悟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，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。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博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则群生得光辉。东来指气斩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羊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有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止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以祭杯。莲花座上会丹紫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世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农及功谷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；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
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深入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堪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音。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饶拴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礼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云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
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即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佩仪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祷，世所至祷，世所至祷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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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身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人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后学导读到这边，谢谢。好，读得好棒。感谢点传师，谢谢佩仪，谢谢佩仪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哦，点传师晚安。点传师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感恩，感恩前贤慈悲，再见哦。感恩，感恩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人，各位护灵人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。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